各位乡亲早，欢迎收看今日2月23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先开始，咱来关心宜兰的检方侦办宜兰县政府涉嫌贪污的弊案，昨是第2届指挥廉政署去敲县长的官舍，嘛带走县长林祖苗，甲伊的第2后生，甲伊的查某囝，也有一寡县府的主管。经过互审批啊，林祖苗甲伊的查某囝林艺玲，也有农业处长孔立和，互检方申请羁押。伫早起连面就会开羁押庭。敢袂互收押，中昼左右裁定结果就会出来。有关于这个宜兰县政府等机关人员涉弊一案分署的检察官在昨天，也就是22号上午，指挥法务部廉政署来续行调查，传唤拘提包括县长林姿妙等20余名被告与证人，依法搜索6处有关的处所，全部侦讯在今天上午5点。结束。宜兰地检署透早5点外开记者会，说明侦办宜兰县涉嫌贪污等弊案的侦办进度。经过核实，林祖苗、伊的查某囝林美玲，也有农业处长孔立和涉及贪污治罪条例，申请羁押禁见。本件经检察官讯问后，认为被告林姿妙、林某玲以及县府农业处康处长等人涉嫌贪污治罪条例第6条第1项第4款的图利罪，被告林姿妙另涉财产来源不明罪，均罪嫌重大，有事实足认有勾串灭证之余，且有羁押之必要，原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看起来是跟税有关，那跟农地有关嘛哈。那之前我们也提过，在罗东公证段15558地号。1546地号有3笔这个买卖，我们称之为这个自己卖自己的，每坪20万，那么来拉高地价。检方侦办宜兰县府涉嫌贪污的弊案，顶个月大动作搜查，透明新闻林祖苗，伫审后无报请回列做被告。了林祖苗也阁开记者会，讲希望司法还伊公道。22透早8点外，宜兰县府再一次被搜查。连电脑也被提走，林祖苗的后生、查某囝，也个几多位以及县府的官员，拢被带回侦讯。即马林祖苗也个查某囝被羁押禁见，后生林佑德是因为顶个月被搜查了，随找立委杨吉雄加小弟杨耀辉，想要消灭证据，以200万交保。另外，财税局长罗天良，也个建设署都市计划科长林辉迪，也涉嫌盗利15万交保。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国际上上新的消息，这是美国总统拜登日前表示，俄罗斯已经开始入侵乌克兰，这是头摆用入侵这2个字。伊嘛宣布要对俄罗斯2间银行实施制裁。让俄罗斯的上议院嘛投票通过授权总统普京会当伫境外发动武力。西方的国家虽启动制裁，德国是宣布要停止天然气的管线北溪2号。英国是对俄罗斯的银行甲一寡好野人提出经济制裁。这座电厂捣毁了，一直呛乌烟，以及伫咧乌克兰政府控制前线城市夏斯基亚，离分裂势力控制卢甘斯克差不多25公里。基辅当局讲，夏斯基亚已经互炮火攻击几多天，一个领导机关的边境检查站互炮火射着关起。Наразі відбувається горіння трансформатору з подальшим виводом палива. Є загроза горінню сусіднього трансформатора. Рятувальники не можуть приступити до гасіння пожежі, так як немає режиму тиші. 即间俄罗斯总统普京得到上议院联邦委员会投票通过，会让伫咧俄罗斯的境外动用武力，就让看到战车行经过顿内茨克的大岔路。美国总统拜登也随宣布进一步制裁俄罗斯2间金融机构，也第一遍讲俄罗斯的军事部署是入侵。This is the beginning of a Russian invasion of Ukraine. We're implementing full blocking sanctions on 2 large Russian financial institutions, VEB and their military bank. That means we've cut off Russia's government from Western financing. It can no longer raise money from the West and cannot trade in its new debt on our markets or European markets either. 俄罗斯的重要人士也个因出来人也会受到制裁，因为俄罗斯是天然气大国，应用美国的制裁，可能以减少供应或者是切断供应来报复。拜登强调，正密切监控能源供应。第即天，德国也宣布停止审查天然气管线北溪2号，乌克兰表示欢迎。
8月2號公線有駛經過烏克蘭，經由波羅的海，甲俄羅斯嘅天然氣輸送到德國。德國伫個過去因為天然氣嘅需求態度較溫和，即回制裁手段是較強硬。公視新聞吳文玲編輯。上新嘅消息，鏡頭等下過來關心瑞士信貸銀行和國際反貪腐組織 OCCRP 指控講替客戶藏污錢。那客戶名單內底嘛，包括親民黨嘅主席宋楚瑜，講伊伫1993年到2010年之間有欠信貸票4億。佮講到興票案加拉法葉案這兩個弊案，洪志基講這是不法所得。對此，宋楚瑜伫昨暗是駁回講，指控嘅內容毋是事實，無排除要提出告訴維護名聲。瑞士瑞信銀行和國際反貪腐組織 OCCRP 曝光涉及污錢的條文，其中亞洲區的客戶名單內面有出現親民黨主席宋楚瑜，伊伫咧1993年做新主席的時陣開戶，戶頭內面上懸的時陣有到瑞士法郎1367萬，換算台票差不多4億1500萬，一直到2010年，這個靠作者停止運作，被質疑做公務員哪有這麼多錢。不過內面也講宋楚瑜涉及興票案加拉法葉兩個弊案。平均公務員的話，大概是1個月3萬塊左右，那政務官大概是10萬上下。也就是說，宋楚瑜如果他是透過合法的方式來取得這筆款項的話，他必須要累積286年的存款。對瑞信銀行的證據，親民黨強調，網站的內容完全不是事實，使用錯誤的資訊。以3點聲明澄清，強調宋楚瑜從來就無介入拉法葉案，購買加收回扣。對某一個人用原文直接翻譯的方式來對宋主席提出質疑，已經提出相關證據澄清，希望各界唔通再再散布不實的信息。宋楚瑜昨暗也親自澄清，講這款報道的內容攏唔是事實，因講的證據也攏是錯誤的，無排除要提告保護家己的名譽。從未參與任何拉法葉艦購買的會議、交涉、會談。再有人或者是故意，或者是在那裡抹黑我的話，那對不起，我一定訴諸於法律。興票案加拉法葉案，宋楚瑜攏無被起訴。親民黨強調，若是以後一個人講宋楚瑜涉及這款代誌，會行法律的方式來捍衛親民黨的權益，加宋楚瑜的名譽。記者綜合報道。在咱來關心天氣，今日水氣會增加，中部以北、東北部雨會較粗。氣象局早起有針對湘北、基隆、宜蘭、台中這5個縣市發布大雨特報。咱做伙來看分圖。今日咱是受華南雲雨區加上大陸冷氣團的影響，咱全台灣溫度的下降，落雨機會嘛較大，佫濕佫寒。主要的雨水是落伫中部以北甲東北部。氣象局早起就有針對湘北、基隆、宜蘭、台中發布大雨特報。那今日透早上低溫是出現伫桃園、台中甲新北，攏是10度8。暗時水氣就會豆豆減少，雨就較點。明仔載春北部、東半部有地漸雨，也毋過今仔日愈晚會愈寒，白地低溫是可能同款無到10度，鄉親愛洗衣愛穿好少。那這波冷空氣會影響到明仔載，拜5就會回溫，北台灣高溫會活20度左右。那日拜3天的連續假期攏是好天。這波寒流，各地攏出現農業損失。在高雄的美濃、崁仔島就因為雨水的關係，轉去落雨去挖到病菌。那屏東的棗仔嘛，因為雨水必去必果。這波旱害所造成的農業損失，即嘛已經有600多萬。受害上較食力的前3個縣市是台中、苗栗甲新竹縣。看起來還沒有成熟哦，你看這個那個花萼哈，已經開始要縮起來了。碰到必開的崁仔島真唔甘，原本找年齡大太收成的崁仔島園，因為過年期間一直落雨，地區高雄美濃的崁仔島大約8成著着暗月病，無到半個月就規大片大黃，這兩天佫拄着寒流甲落雨，雨農損佫較嚴重，根本就來不及去把它發病的處理掉，好，那又之後又陰雨綿綿，連續2、3天的啊，好，所以像你看這個哈。
它之后就会枯死啊。黄新华2分地的头毛豆有8成拢着病，无法度采收，互伊真无奈。也毋过按月病主要是因为温差甲水汽等因素造成，农民根本就无法度避免，真毋望政府会当补偿。除了高雄、屏东当咧采收的蜜枣，共款受到航害，甲南澎湖之苦比较严重。裂果的状况差不多占整个2成左右了。温室几乎申请不到，看得到申请不到，那都是去年没有执行完的列为优先。农会呼吁政府补助农民去更用式温室，保障作物无因为天灾受损。也毋过还有毋能互农民困扰，云林当地未少鱼粉仔是蛤蟆人杀白鱼池，为了防航害，用是互情管水费抽地下水增温。保寒流就暗时就爱来开啊，暗时就来开井水开哦行啊，这地下水会烧啊，也当上过身才达死啦。因为鱼冻死了后未随浮出水面，具体的灾损恐惊爱寒流过了才会当确定。也毋过所内阁有一波鸡粉，用是互赶紧人工高青鱼，都惊食青鱼的杀白鱼拢冻死了。伤济青鱼爱将蛤蟆也翕死，地势灾损更较严重。记者综合报道。大家乡亲来看今仔日报纸重点，先来看自由时报。屏东的检方收到证据，讲有毒品走私集团亲像电影同款，要伫海上买卖480公斤的其他另一款毒品，结果船一靠岸就随互海巡顶船甲砸落来，检方赶紧甲毒品弹入去大海。检警找16天，即马伫海边已经找到384公斤的毒品。来看中国时报，因为国际货运拓港加上货运的起价，大唐就讲3月底会先解除进行拼好的油甲糖无要起价这约束，会甲这钱反映成本，反映伫价销顶头。根据主计总处的统计，咱国内主食用的油价销嘛继续在起。来关心联合报，健保会讨论健保债务调整，未来可能会废止停保的措施。民众出国无满2冬，拢有健保资格，嘛爱继续纳健保费，拍算有16万人会受影响。那逐年咱会增加26亿健保的收入。来关心疫情，咱国内昨昏是新增加39个大病入境的案例，也佫有5个本土病例。这本土病例拢是伫隔离期间阴转阳，所以对社区的影响较小。因为咱国内本土疫情有豆豆咧稳定啊，指挥官陈时中是表示，这2天就会公布放量各外商务人士入境咱台湾的措施。若居家检疫求做10天这部分，即马也在讨论。新冠本土疫情2日增加5例本土病例，其中4例属于宗教亲手唱歌捐助相关个案3人是1992-7例的家庭，分别是2017-2018、2023-4例，还有一位是住伫新北市新店30外岁的男性，2010-0例的阿兄，2023-3例拢是地处隔离阴转阳的案例。那这4例呢，都是因为他们的家人或者是亲友参加了在台北市聚餐及 KTV 的活动有症状，那再去采检，阴转阳。另外，台南增加个案是甲高雄凤山家庭捐助炼油厂红地牛奶案有关系。2021-6是1986年的太太，迄当时拢互苦咧，对社区影响较大。顶日指挥中心公布，新北加强版防疫旅馆增加1个护理师，2002例确诊，伊的基因定数出来是Omicron变异株 BA.1，也毋过数例甲桃机等案件无同，是国内第13条Omicron传播链。面对国内本土疫情继续处于稳定状态，行政院也定调，未来防疫机关会渐渐调向正常生活来调整。有国内医师表示，热体进程可能会以边境开放为主，7、8月会有较明显的放量措施。也毋过，有爱注意中价加高风险族群的当前风险。你要与病毒共存，你就是要做到3件事嘛。第一件还是尽量增加疫苗接种率。第二个，你要加快这个可以诊断疾病的能力，是你要及早给他药品，让他不要变成重症。诊所啦或者医院的门诊会配备一些快筛，如果他一旦被诊断是新冠肺炎，我们就给他口服药。指挥官陈时中认为，这2天就会公布放宽商务人士入境的相关措施。另外，地处检疫缩短成10天，也在讨论。现阶段也是呼吁民众赶紧做疫苗，定洗手，保持社交距离，喙红爱挂好。记者综合报道。
那菲律宾进行着已经绑定边境，咱外交部嘛捌公告讲，总共有做过2档预防下，咱台湾民众要去菲律宾，只要提供48点钟内 PCR 阴性的报告，安尼就唔免隔离。也毋过有台商是反映讲，伊去到位嘛是互要求爱隔离。咱外交部是表示，已经赶紧咧甲菲律宾直接咧互相参详。咱指挥官陈时中是强调讲，咱台湾愿意甲菲律宾互相信任预防下的注射证明。即摆各国新冠疫苗注射率提悬，未少国家放定边境的限制，嘛包括菲律宾。外交部表示，民众若是有完整做过疫苗，只要有登记进前48点钟内 PCR 阴性证明，若入境菲律宾就唔免隔离。不过，稍有台商反映讲，伊2月初时去菲律宾，所要是去互要求讲爱自费隔离6天5暝。当地台商指出，确实是也未看到菲律宾发布相关的消息。菲律宾并没有说不承认台湾的疫苗接种证明。那相对可能在行政程序上面还没有办法很完整。指挥官陈时中说明讲，菲律宾政府并无唔承认台湾注疫苗证明，可能是时间上有偏差。外交部进一步指出，菲律宾边境管制是以疫情的情形有春秋来调整，这是因为机场的人员无随去了解正确相关规定造成的。驻菲律宾代表处已经在第一时间甲菲律宾政府严正交涉。而且他们目前呢，已经在规划采认我国的数位疫苗的证明。那他们有提出说，如果台湾跟菲律宾2国可以相互承认对方所核发的一个数位疫苗证明的话，为着避免造成民众的困扰，外交部已经伫咧领务局的官方网站更新相关的资讯，嘛提醒最近有要去菲律宾的民众，若已经有完整做过疫苗。伫台湾、菲律宾完成互相承认注疫苗证明进前，也是先摕登记进前48点钟内 PCR 阴性的证明，而且先订好6天5暝防疫旅馆。记者综合报道。那即阵国际上嘛有愈来愈侪国家咧放令，因为全世界预防下的注射率已经超过60%，已经有在调控制啊。真侪国家宣布解除封锁，亲像英国首相强森就强调讲，宣布解除防疫措施，确诊者嘛唔免强制隔离。纽西兰第3月中嘛讲要解除社交距离甲预防下强制注射令。咱行政长苏贞昌嘛表示，咱台湾咱国家3月份嘛豆豆放令。实施2年的防疫措施就要结束啊！英国首相强生20正式宣布解除防疫措施，民众若是确诊为24了后，就免自我隔离，免看疫苗护照，嘛袂追踪接触者。If you're a fully vaccinated close contact or under 18, you will no longer be asked to test daily for 7 days. And if you're a close contact who is not fully vaccinated, you will no longer be required to self-isolate. 伫南半球的纽西兰，持续有民众抗议政府的疫苗强制令，有示威的活动，而且伫咧国会外口甲警方爆发冲突，有8个人互抓起来。纽西兰总理阿尔登宣布，等我3月底Omicron疫情高峰期过了后，会解除疫苗强制令甲社交距离的措施。We all want to go back to the way that life was, and we will. I suspect sooner than you think. 英国宣布会完全解封，确诊者免隔离，会当出去买物件、搭大众运输工具甲上班。澳洲嘛为2日开始对外国旅客开放边境，完整做过疫苗的人就免隔离。因日本是缩短居家检疫的规定，开放商务甲留学生入境。另外，以色列放定入境的规范，无做过疫苗的人嘛会当入境。不过出发进前甲到位了后，爱做 PCR 的采检。纽西兰按算3月中下旬会解除禁令，解除社交距离甲疫苗强制令。因咱国伫咧过年了后的3礼拜，疫情稳定，可能伫咧3月份会当豆豆解封，而且开放商务人士会当入境。经过3个礼拜严格考验，证明我们都在可控范围内，兼顾防疫及生计生活。我们逐步解封，让大家恢复正常生活，同时让商务人士能够进来。苏贞昌强调讲，伫咧2日的扩大防疫会议，已经要求指挥中心都要兼顾防疫甲生活，豆豆解封，让大家会当恢复正常的生活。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国际上要紧，甲乡亲做伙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打，目前伫全世界的确定病例已经超过4亿2千万例，死亡人数是超过591万人。咱来看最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是新增加44例，目前咱台湾计共2万018例。
香港的病例是28000多例，中国超过10万例，日本是超过461万例，韩国即阵是超过215万例。目前伫全世界病例数上侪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已经超过8000万例，印度超过4200万例，巴西超过2800万例。欧洲的国家英国超过1800万例，法国是超过2200万例。做伙关心香港的疫情，香港疫情持续滚加，昨昏新增加6211例，也有32个人死亡。专家即马就烦恼讲，3月份嘛有过3月份的疫情会搁较害，逐天的确定病例可能会超过18万例。为着要控制疫情，林郑月娥伫首时宣布讲，伫3月份的时，全香港会进行3届全民的强制体检，民众若就会防罚。无论是四大人或者是确诊的患者，拢点入咧简单的报帮内名单。香港的第5波疫情增加正紧正悬，日新增加6211例确诊，32人死亡。特首林郑月娥宣布，全香港会设立几落百个检测中心，3月要开始3遍的全民强制核酸检测，因为有法律的效力，民众若无做會被罰。即係我覺得佢哋根本冇準備好咯，咁你就話要去做呢樣嘢，咁我覺得即係嘥時間咯，嘥時間，咁不如好好，即係我覺得你呢個時間不如考慮下點樣增加啲醫護嘅人手啊，增加佢哋醫療設備啊。專家估計3個疫情嘅上懸。香港大學醫學院團隊用流行病學嘅模型推算，將會到一天183000例確診嘅上懸，3個中每天死亡人數也到100人。所以林鄭月娥宣布，社交距離政策延到4月底，全香港幼兒園甲中小學原本7、8個月房嘅暑假，提前到3、4個月房。We probably have not seen the peak of this wave. So how are we going to manage the next 2 or 3 months will be extremely essential and critical to containing, but there is no guarantee whatsoever. 林鄭月娥講，香港疫苗通行證2時開始實施，若無做疫苗嘅民眾，包括商場、餐廳、百貨公司，攏袂使去。希望3月初做第1劑嘅比例會當到9成，3月中做第2劑嘅比例會當到8成。面對這麼醫療體系強要崩解，雖然港府宣布一寡新的措施，不過真濟民眾也是認為全民強制檢測唔是萬靈丹。記者綜合報道。來關心北非的摩洛哥，民眾因為不滿物件直頭起價，出來抗議政府限慢。啊，那東非的蘇丹共和國有民眾上街頭示威，是要求政變的軍政府加權力限制民眾，結果軍方動用武力趕走示威者。手地飄語，大聲喊不滿。北非摩洛哥王國當地時間20爆發示威，首都拉巴特議會大樓外客滿民眾，愛政府想辦法來解決物價一直起的問題。أن الدولة تقولت وتجبرت ضد المغاربة والمغربيات ومست أرزاقهم، وبالتالي نقول للدولة المغربية كفى من السياسات اللاشعبية التي تستهدف جيوب المغاربة وتستهدف إدلالهم。民眾特別選在2月20抗議，因為這天剛好是2011年阿拉伯之春，民眾發起改革示威的11週年，除了要求政府壓制物價，因也要求抵制暴政、貪污，放棄警察王國。鏡頭轉來東非的蘇丹禮拜甲拜一連續2天，攏有幾落千個民眾上街頭抗議，要軍政府交出權力，釋放異議分子，並建立文官政府，領導蘇丹走向民主。وناشد الشعب السوداني يخرجوا كلهم لإسقاط الحكومة الدكتاتورية، الحكومة تحت الغم تحتغل الثوار، تحتغل كل من يمشي ضدها. نحن لن نستسلم، حننتصر إن شاء الله。蘇丹醫療組織指出，抗議到今嘛已經80多人死亡，超過2500人受傷。聯合國呼籲進行調查，軍政府是回應權力安怎移交，愛先有全國共識，承諾明年舉辦選舉。公司新聞徐婉玲編譯。今日國際上一個什麼大代誌，甲鄉親咱做伙來看世界。美國總統拜登下令要求用經濟制裁俄羅斯，嘛講會派美軍去東歐。美國股市雖受影響，落482點。單盤第昨昏確定病例是增加158,000例，創下新高。另外，新加坡即馬一日的病例嘛有26000多例，醫療體系強要崩潰。
来关心有一个驻中国的日本外交官拜二的时，向向予中国政府掠去，随网随风放出来，验过日本政府真生气，提出抗议。镜头，甲倒来咱国内来关心前副总统陈建仁，伫去年底伊已经申请加入民进党，风声是因为即马夜指挥官陈时中伫要去选台北市长，陈建仁要去接防疫指挥官，验过行政院长苏贞昌否认。另外，针对年底选举，伫国民党这边，国民党的中央拍算要找立委鲍坤基来换选战，不过这是引起党内不满甲反弹。党主席朱立伦是表示，唔团结，这是国民党的危机。我们实际上预防接种呢，跟病毒的突变呢，是在做时间的竞赛。副总统职务落任的陈建仁，登去中研院专心学术工作。即马传出陈建仁已经伫去年底申请加入民进党，推荐人就是总统蔡英文。民进党正式入党相关的审查进度正在进行，也引起是不是为了参选台北市长，还是接任指挥中心的指挥官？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部长做得很好。现在在位置上，并没有要换指挥官。陈建仁副总统学养俱丰，对国家贡献很大。他愿意加入民进党，相信全党同志都会热烈欢迎。那至于很多的职务，以现在陈建仁前副总统的高度。他什么职务都可以担当。是不是要参选台北市长？陈时中也是无讲白。外界认为，陈建仁这个时阵是民进党上强的话题，会当让陈时中安心选举，伊来接防疫工作。民进党已经开始布局，国民党也积极备战年底大选，找前法院院长鲍坤基负责协调选情策略。不过引起党内质疑的声音，有人批评是请鬼提药单。我可以深刻的感觉到民进党的恐惧。对党内，我概括承受；对民进党的攻击，我一肩承担。我们希望大家能够团结一致，否则的话，这个民众很多人开的玩笑哈，说我们要叫内斗党，或者是韩国瑜市长开个玩笑说我们要叫螃蟹党。朱立伦表示，内部小党已经是上大的危机，呼吁团结。党中央找律师团，宣示要做所有执政县市首长的后盾，抵抗民进党的司法对杀。另外，鲍坤基强调，伊真了解要安怎甲民进党拼选战，伊唔惊挑战甲牺牲，一定要完成使命，让国民党得到最后的胜利。记者综合报道。有来去台北安内猪肉开放进口来台湾，进前有部分的县市就增加地方自治条例，规定讲因的县市袂使有来者验出来，爱零检出。验过行政院是宣布讲，这条地方自治条例甲中央的政策违背，所以无效。一寡地方的议会不满全去申请大法官解释，宪法法庭伫昨昏开辩论庭。中央开放有来者猪肉进口，部分县市以自治条例的方式要求家己县市的产品袂使验出来者，但是行政院认为甲中央的国际贸易政策有冲突，宣布无效。台北、台中、台南嘉义市议会申请释宪，支持宪法法庭召开言辞辩论庭。有关食品安全的部分，既然连具体的法律也有提到说，主管机关是包含了中央跟地方，那当然地方也有权利来就食品安全来做管理。在台湾的猪生产不能够有这个检出莱克多巴胺，但是美国的猪却可以。对地方自治条例的立法机关来讲，这是一个非常违反平等原则、违反比例原则的一个规定。这摆释宪案主要重点包括为食品残留农药、动物用药设定标准，是不是中央专属的事项？地方政府敢会使家己定标准？也有地方政府禁止来猪，敢有违反国际法，造成贸易障碍？依据这个科学的这个研究跟证据，也有考量到脆弱族群的这个摄取量，他已经考量过各种族群、性别等等，其实都已经能够涵盖各地的差异性。地方它其实并没有提出科学证据来说明有什么样的特殊脉络，那它需要制定这个更严格的标准。国际义务的履行不能够以国内的这个法制的分配来干扰，或者是来拒绝履行。申请释宪的地方市议会主张，各地方有权利因为食品安全订定地方自治条例。不过行政院甲卫福部强调，国际贸易相关政策是中央专属的事项，针对来者嘛无地方政府制定标准的需要。双方伫辩论庭展开攻防，司法院表示会搁再宣布释宪结果的公告日期。记者郭碧君、张水台北报道。
在地上头条来看，行政长苏贞昌伫昨昏时专讲去基隆，宣布基隆捷运正式定案，会对南港做甲8堵，总共若拢顺利，10档后会当通车。基隆有3城市的民众需要通勤往回台北上班或者是读册。交通部讲，代替树林到7堵，车帮已经满啊。接访的时段1点钟虽然有5班至6班车，不过离访的时段1点钟敢若有1班至2班。地方机台有更较好通勤的服务。再去行政院长苏贞昌去地方视察，正式宣布要推动基隆捷运啊。今天我特别到基隆来宣布定案的好消息，不只是轻轨变捷运，路线有共识。基隆捷运为南港站到8堵站有16.05公里长，沿线13个车头，经费差不多是425亿。中央负担7成7，按算会甲石冈线、甲台北捷运接起来，成做800基捷运路网。环岛这个铁路网的部分也可以顺利的来跟台铁跟高铁来做一个衔接。基隆捷运是采中运量，1点钟会当提供16班车的服务。有基隆市民是讲真期待。不过，这个要去台北补习的民众讲，坐捷运要接去台北南港，对伊来讲也是搭客运比较方便。直接去旁边搭国光了，而且国光也是40分钟就到台北火车站。除非你是南港高工的学生，不然学生也不会去搭吧。另外，有在地人问讲，开遐尔侪钱，敢真正有符合效益？基隆的人也不是那么多啊，那现在的交通网已经够用了，你再花这么大一笔钱在这个地方，我觉得不妥。我觉得是可以有更好的运用。根据交通部铁道局的规划，基隆捷运按算明年4月份提报行政院核定，若有顺利，同一个时间会当通过宽屏的审查，嘛会开始做设计，按算用9年的时间来设计施工，伫咧121年4月份，也就是10年后会通车。记者综合报道。若新考纲实施了后，头一届的学测考生违规的案件是创下新高，有7000外件。其中考生无签名的就有5700外张，若无签名迄一科就用封考1级分。新型学测新增加混合题型，强调题目结合素养。有部分的考生因为卡关袂晓写，怎无想要写，规期伫咧写答案的所在画图。我们就是依照违规处理办法第14条扣减1级分。有373件写任何甲答案无关系文字甲符号，有5件伫咧考卷顶悬写出显示家己身份的，靠迄科1级分。根据大考中心的统计，今年考区提报违规上侪前3名，是无早正行去考试，手机也无完全关机，抑佫有考试开始了后，早手机或者是违反规定的物件入去。因若考试服务处提报5774件违规案件内底，确认了后，考生爱签名迄烂无签名的有5766张，占68万张内底0.84%。大考中心强调讲，为109学年开始，都有伫咧宣导倡议新制，建议靠迄科1级分。大考中心考委会尾手决议讲，确认了后，考生爱签名的即届，考生若是无以正楷来签名，会靠迄科1级分。另外，伫咧确认无共违规的情形，会考的积分了后，学测的成绩甲国考5的等级，会伫咧3月初1公告。记者综合报道。教育部当地规划高中生伫学校上课的时间，嘛会当开放予学生囡仔家己去决定讲敢要参加早自修，若早自修甲地别节课拢袂使摕来考试。甲由底入去洗碗前，再用清水冲洗。7年级的学生囡仔为冲出来水质是毋是透明，来分别是毋是有石油衍生物。这是台北市民族实验国中的特色课程之一。我们在看那个如何保护我们的水资源。9年级的学生是讲，直接有真大的自主空间，面对升学压力，会家己要测验惯练习。校长是讲，民族实中考试无算济，尽量伫课堂顶进行非纸笔的测验。不过，这伫一般国中要安尼做，无遐简单。课程的压力上面比较大，那因为现在科目太多了，可能学生在尤其到国中阶段有一些思考的那个内容是比较抽象的，所以很多学校都会加强课程。所以他第8节上课的状况、测验状况真的是算比较频繁。有国中校长是讲，上课次数都是遮济，即马早自习考试也无列入成绩，若做全面禁止早自习，也是第8节评量，难保对学习无影响。记者综合报道。
地方放上头，镜头来屏东。屏东的林后苏拿平地心灵园区，为着要让民众会当挖进山拿，有设置系列的体验活动，希望要让民众了解大自然的奥妙，嘛了解大自然的重要性。屏东县潮州镇的林后树林平地心灵园区，是伫咧大武山脚的多元生态园区，为着促进民众了解山拿岛小生态。屏东县林管处推动林学校主题，规划一系列的活动课程。低开发、低密度、低设施的一个园区，打造就是野生动物的家的这样的一个活动，带着学员营造独角仙的家的这个生态。辛劳的工作之后，然后我们就会在这里进行夜间的一个生态的观察。林学校的主题课程包括山拿幼教、整理动物的生活环境、生态探索，也有山拿的野餐活动。除了要让民众体会大自然的美妙，体验林务工课，也带民众了解到地方的食食文化。可以了解我们林务工作，就是林务局的林务工作在森林里面的那种生活，夜间住在森林里面。另外，那林学校的主题课程，园区也会举办艺术节、音乐会、户外电影院、市集，也有原住民的麻糍和工艺品的 DIY 等等，就是希望让民众甲山拿愈亲近，做伙来享受轻松的生活气氛。记者综合报道。那伫云林北港的南洋国校有一个5年的学生囡仔考选艺，虽然伊的目睭看无啥有，毋过这个囡仔真有音乐的天分，嘛真够弹钢琴。伊自3岁就当开始家己创作即嘛已经写出47条钢琴曲。伊是希望讲，伊的音乐会当互更较侪人力量。校园内底传出美妙的音乐声。这条乐曲是由云林北港南洋国小5年的学生考选艺所演奏的，听起来是真温暖。乐观自信的考选艺，出世5个月时阵，就互医生诊断目睭的视力有障碍。不过家长伫伊3岁时阵，意外发现伊音乐的才能，开始培养伊弹钢琴。眼睛有生病，可是呢，我没有因此而感到难过哦，我没有感到自卑哦，因为呢，我的耳朵很灵敏。他5个月大的时候，医师初步诊断应该是视网膜失养症，大概在他3岁的左右，我们也是无意间发现说，他的音感应该不错，对，那他也会自创一些小曲。毋但学钢琴，考选家对音乐嘛真有家己的想法，会甲家己心内故事走入伊的音乐声当中。另外，新闻嘛借做伊创作的灵感，毋忘用伊的音乐为大家带来快乐，嘛感谢父母的辛劳。所以，自伊3岁开始创作到大，已经创作出47条钢琴曲。我3岁开始创作第一首自创曲，叫什么？我的梦。社会新闻的议题，太鲁阁号得到灵感，心里就想说可以创作很多流行歌曲给爸爸妈妈听，减低爸爸妈妈的辛劳。我创作47首歌。虽然起步比别人较困难，而且未来目睭的障碍可能会愈来愈严重，不过考选家并无失志，颠倒对这个世界有伊家己的感受。考选家表示，伊未来继续创作，毋望互更较侪人对伊的音乐当中受到温暖，得到力量。记者综合报道。文化新眼界来看文学纪录片，因伫多处写作，是用电影规格来记录咱台湾文学家的身影。今年要推出第3系列，会用5出影片来记录7个作家，互大家伫行入因人生当中的文学之路。他一定要有时间回到他的书桌。文学家吴成伫中华庄仔头世界行踏，写出真侪有乡土情怀的作品。伊的生活甲伊所写的作品，即马翕做纪录片，伊要少年。超过100天的时间都在他的监控之下，257，要针对只留下257分之一，这样真的是太辛苦，太辛苦。文学纪录片因伫倒数写作这个系列，今年推出第3系列的5期新的纪录片，
其中还佫锁定文学主角的故事，描写朱天文、朱天心这对姊妹啊，还佫因爸母看这个文学家族是安怎开机散叶。其中因爸母的纪录片《愿未央》是朱天文担任导演的。没有他们的影音，没有画面，看素材跟剪接的过程当中是掉到一个绝境里头。幸亏他写了9个月的一个来台日记，一个是我父亲跟我母亲的通信，跟这一些作家谈，尤其是他的理念非常强的作家谈呢，最后都擦肩而过。这样，台湾文学环境里面百花盛开啊，有很多值得记录的这个美好的事物在里面啊。那我们试试看吧。因伫倒数写作这个作品，从2011年推出第一系列到今，已经经过10多年啊。这个期间有13支影片上市。第3系列利用5个作品来描写文学主角的朱西玲、刘慕沙、朱天文、甲朱天心因这家伙啊，还佫有吴声、戚丁生、甲杨迪的人生，还佫有文学创作的过程，期待华语文坛重要的经典、甲美好的价值，会当以纪录片的方式好好啊保存落去。记者综合报道。来看高雄的春美歌剧团甲金枝演社做伙合作，一礼拜6礼拜，因要伫画舞营演出。这出是结合歌戏、音乐歌舞，也有现代剧的这出戏。应该牺牲所有意志。春美歌剧团的桂春美，因为《雨中戏台》这出戏，摕到团艺金曲奖最佳演员。伊查某囝孙凯琳嘛摕到新秀奖。即马《雨中戏台》转来高雄演出，母仔囝当台演出母仔囝有真侪对手戏。我甲你两个兄妹仔手甲遐大汉，你就是看我遐无气。你敢知我自细上干痛苦的代志，就是做梦叫我写我的母亲啊！这出戏是春美歌剧团甲金枝演社头摆合作，讲的是导演王英如甲因老母，嘛是戏班演员月下的故事。甲戏班上实在生活搬到舞台顶，嘛回顾歌戏的变迁。有冲突啦，有和解啦，有时间上的，甚至还有时代的背景啊，这样歌仔戏的变迁啊，在这里面都可以看得到。主角桂春美一出戏就换10几套衫，伊嘛是第一摆伫台顶演查某人，对伊是真大的突破。佮为少年，佮做甲老，然后不但恢复努力心，佮爱甲查甫人塞奶我拢3条线了。规出戏融合歌戏、音乐剧甲现代戏剧，跳脱传统，嘛是歌戏下届的新创作。记者陈嘉文为做高雄报道。新竹县的山区这2天温度拢无到10度，去学校读册囡仔拢直头咧化寒。虽讲教室内底已经有烧气会当开，嘛会当已经完工斗好啊，但过说因为还未完成验收，未当用。明明规身躯已经包甲白皱皱，学生在教室内底赶快赶甲皮皮喘，老师赶紧传烧茶互学生啉。原本教室内明明有装烧气，却因为也未完成验收，佮未使开。这个太冷了，比较太冷。目前还没有办法对，因为还没有全面验收。很冷的时候啊，我们会帮小朋友准备这个桂圆姜母茶，提供给本校师生大家饮用。那另外的话，我们也有发给每位小朋友1人1套这个3合1的，有毛帽啦、围巾还有手套。来教室外口准备上体育课，看大家一直跳来跳去。都安尼跳，身躯才袂冷叽叽。教育处讲，验收完就使开始使用烧气，目前会宣传其他保暖的物件给学生。现在5月份来统一开放哈，那没有关系，因为天气这么冷，我们学校也为学校学生准备了相关的暖包，还有姜茶哈，而且特别提醒小孩子要穿暖一点哈。那相关的体育课，我们会请学校来调整到室内来上课哈。山顶另外一间学校是先在教室内底放电烘炉，互学生袂因为伤过寒影响到上课的品质。记者狄君和新竹报道。
第二摆事件发生到呾，还佫有真侪真相还未找出来。有民间团体拍算伫后礼拜一22迄天，带母鸡家庭对天马地房出发，一路念诗祈祷，爱大家爱会记哩这段历史，嘛毋望政府爱早一日落实转型正义。天公伯啊，看未过身，雨甲血难地老。用无声的手机读这首台湾文学家陈明仁写的诗《1947寒冷的春天》，表达对维权政府压迫的噤声甲无奈。虽网落后，不过民间团体也是特别伫咧蔡市怪舞蹈社办228纪念行动进程的记者会，希望政府落实转型正义，起造新台湾。找找真相，追究加害体制。第二，挺住维权，为臭头标甲自我开始。第三，对抗中国，反抗中国帝国主义，起造台湾的新国家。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的台湾教会公报，35年的今仔日刊登有关228相关的报道。后来迄个时阵的警备总部怎甲遮的报纸没收？迄个时阵的执政者，就是即马咱的政府咧纪念的蒋经国。包括追究加害体制的责任、挺住维权上顶，甲对抗中国帝国主义，这拢是这届纪念行动的主要诉求。民间团体表示，这届是第6届行旧路，毋但会有超过50外个民团来参加，也会用客语甲台语念受难者的名。即阵也已经超过30个台语囡仔来报名。咱嘛要未来，咱要开会，咱要结果，想讲，互囡仔自细汉，因毋免像过去安尼有耳无喙。也当来了解咱台湾人的历史是啥物。民间团体表示，228早起会对天马地房、台北放送局，佮行到行政院，希望侪人斗阵行，期待台湾人对苦难的记忆，会当有行到真做新台湾的迄一日。记者阿明金曾派文台北报道。在镜头来讲话，再起咱来看世界。甲媒体拍歹关系，互社群媒体来做无关键的人物。美国的前总统川普因为是真好业，伊在归去家己创立社群平台，创立新的 APP。伫拜一的时上市啊，嘛请侪民众去登录去下载来表示支持。不过才拄开始，所以 APP 无啥稳定，状况寥寥。正爱发推文的美国前总统川普，这么重新登到社群媒体，以旗下的公司川普媒体科技集团所开发的 App 真相社群，拜日伫美国的苹果商店正式上线。这个 App 看起来甲Twitter正共，这么这个拿 iOS 用户会当下载，不过第一天就状况真多，真侪用户下载或者是注册时阵，若是KK就是规个小道，或者是显示因为需求量大，已经甲你列入候补名单。不过也是真侪川普的粉丝下载，才放起你无偌久，就排起你美国苹果商店免费2天下载排行榜第1名，用户已經超過15萬人。We're going to walk down anyone you want, but I think right here we're going to walk down to the Capitol. 美國去年發生國會暴動了，川普和各界批評煽動暴力，和Twitter、FB、YouTube 等社群媒體停權已經1年外。頂禮拜，川普的後生小唐納就伫咧推特轉達川普伫咧真相社群的第一篇大文，頂頭寫着準備好，你上愛總統要轉來啊！雖然宣傳甲正大，不過川普伫咧真相社群的口座到即馬攏無新的大文，目前只敢若1萬外人追蹤，真正伫咧推特伊的粉絲就8900萬。公司新聞是阮玲編譯。镜頭來澳洲雪梨歌劇院景致真水，會當哪看海哪食物件，也毋過海鳥三不五時就會來搶食物。若即馬即個問題哪親像有通解啊？因為歌劇院甲附近的店家有飼一陣狗仔來做保全，不是咧巡邏，即馬海鳥攏毋敢活來。桌頂菜一寡好食的，小可無注意，一寡海鳥就真無客氣飛來搶去食，人客看甲攏硬氣。服務生只好趕緊換一換新的。伫澳洲雪梨歌劇院邊仔的酒吧甲餐廳，因為當看雪梨大橋的風景，真濟人熱天攏會來遮吹風食物件開講。也毋過食的物件定定互海鳥搶去，消費者食的被搶去會受氣，業者愛補一半新的，也損失誠大。好在即馬有一寡巡邏狗佇咧巡，情形有加較好。
Like once the dog started, we noticed probably an 80 to 85% reduction in attacks on customers' food. And not only the reduction in food costs, but also customer experience dramatically improved. 负责这项业务伫咧培训狗的业者讲，狗若看到鸟仔本来就会想要入，因这是启动狗的这项本能，互因看到海鸟就去入去赶。即马有13只狗伫咧排班。A lot of the times, people look at your confusion for the first hour of your shift, trying to figure out what you're doing. And then you'll go on your 5-minute break to take the dog to the toilet, and you come back and they're like, oh, that's what she's doing, because the birds come back. 时间一久，人客也真爱这款狗，感谢因伫咧遮维持秩序，互人伫咧遮休困享受的时阵，袂互海鸟干扰。It makes eating at the opera bar much pleasant, and we don't need to be covering our food constantly, and we don't need to be shooing away seagulls. 因为这款顺路狗表现真好，去年底设立歌剧院加附近的生理人加狗爱培训公司，搁签2年约。因讲，伫疫情有较稳定了，搁无海鸟的干扰，人家应该搁较侪，互因恢复以前的业绩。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辑。保护环境是正人的责任。国际大品牌爱尽社会责任，嘛有提出减碳的目标来做好形象。也毋过有一份针对25间大企业气候责任评估报告来得到指出，包括Amazon、IKEA 甲雀巢这大公司拢无做好，而且免速汽车进前嘛因为废气排放的工具无老实，互南韩罚钱。南韩进行对德国奔驰汽车甲伫南韩的子公司做出202亿的韩元，合新台币4.6亿的罚款，制裁其下柴油车废气排放工具无实在。南韩公平交易委员会表示，奔驰伫其下15款车型安装非法软体，互车辆认证时阵的废气排放比实际驾驶情形较低。计算团产品排碳保持伫上低水准，搁伫2013到2016年之间，公司达到欧盟第6期排放标准。误导消费者。总部设伫德国的新气候研究所，甲比利时环保团体团市场的观察，共同审查苹果、优比斯快送、福斯汽车、亚马逊、宜家家居甲雀巢等25间跨国大企业的净零承诺。这公司的总碳排占全球温室气体5%，对气候影响正大。结果发现平均只落实4成承诺，无法度改变暖化。报告也讲，这大企业拢会以保一种形式的基卡劳动，扩大气候目标甲成果。苹果等8品牌劳保消费者使用产品所产生的排放，因为亲像诺华这油等企业，只用买碳压度、种树啊等项目去抵消排碳。不过，这成果可能因为气候野火甲臭树啊急转，免完全取代实际减碳。不过，被点名大企业拢无承认这指控，却头认为报告明显无正确的所在。也讲，每年拢有请会计师核实过环境报告，也有业者认为计算标准无同。这调查的研究人员是批评企业承诺拢是讲好听话，无实际实行。除了生产经营的大牌之外，应该连供应链等下手、采买服务行销甲通勤的碳排，拢爱广告验证加总，互消费者看清楚。公司新闻是会中编译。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伫北部温度上加12度，上悬15度；中部的温度上加12度，上悬15度；南部的温度上加13度，上悬19度；东部的温度上加14度，上悬22度；外岛的温度是6度至13度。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公视台语台早起新闻，将亲平安顺心，明仔载早起9点，咱再会。